甄嬛嬛，阮爸出代志的时阵，你所要紧的不是阮爸会好还是袂好，你一直咧指控奶茶是害死阮爸的，这敢袂出奇怪？爸，你敢有看到？你才过身无偌久呢，用钱甲用钱哦，当然好外人来欺负我。讲什么哦？是我甲你害死的，我哪可能甲你害死啊？爸，你真正死到做冤枉的，结果用钱甲用钱哦，甲保镖相手。你即摆的心内一定感觉足艰苦的，对无？爸。那如你若是还袂晓过奈何桥，迄孟婆汤哦，你千万拢唔通啉啦！你上好即马献灵来替我主持公道，啊若无，你上爱宝贝的查某囝，应该马上就会去互因赶出酒家啦！爸，我即马毋是来啊！无死哦，爸，哥，真的是爸。爸，你是狗啊？爸，你竟然无死哦！感觉真意外是？甄嬛嬛，你三番两次要我谋财害命，但是我一边假死都唔肯放我煞。啊，嘛好佳哉，第一位会府来救我，啊，若无我这条命就真正互你还阁有蔡韵如收起来。哎！两个查甫人欺负一个查某人，根本感觉更小啊！放手！甄嬛嬛，你的公党蔡韵如对伊两公的手法已经划所允，即马暂时伫看守所内底互我饲，即马就差你这只，我这礼拜打击犯罪成绩就用达成，麻烦你，等下千万唔通抵抗，乖乖地走啊！还有我在做污点证。因为蔡韵如跟甄嬛嬛有威胁我，叫我害奶茶的。奶茶，是你啦。这是什么状况？对不起，老周党的姑父无死，伊安排这场追思会，就是要当场跳破嬛嬛恶毒的计划。
相信我，我是去哦因母来的啦，你一定要救我啦！你到即摆阁毋承认你家己的错误，老周当早就发现你毋是伊的亲生查某囝。这拢要感谢你的亲生妈妈叶丽，若毋是因为伊败血症，保外就医需要管，啊若无爸妈要去发现讲，因为近亲，我都关回这个事实。曾焕焕，你利用我要找查某囝的期待，所以你欺骗我。你害我阴鬼入体，家己拢无发现。你危害我的家庭，你甚至害我差一点啊，将我拍拼一世人的心双手奉上给你，甚至我差一点啊，将我，佮我家己后生的性命嘛赔惨落去。无天无量的歹代志，你怎啊全搞？我想要问你，你到底是人还是精神？爸，你是毋是有个失智啊？所以即马唔才会黑白乱讲话啊？哈，即摆看起来，人咧讲的话，你敢若听袂款哈？那安尼你家己所讲的话，你应该都听有啦哈。你讲这是啥物意思啊？这个夺产计划自一开始啊，我先暗中甲老周大迄个位阿姨偷偷换掉了后，等啊等，总算哦等到伊倒落来的咧。谁知影迄奶茶竟然阴错阳差甲伊救走。后来哦，我又搁设计哦，伊遐签迄微信，谁知影又搁去互人发现啊！真无简单哦，才转去酒驾哦，想要讲迄酒驾的人竟然爱我啊，规日也认唔着呢。啊，毋过加载，天公伯啊，就是有目睭啦。我甲倪小新哦，两个人哦轮流跪伫遐认唔着的时阵啊，你口做红尘啊，伊家己家无要来看我呢。啊，我为着不爱互伊发现讲哦，跪伫遐是倪小新，毋是我，所以我只好开车甲伊弄啊。还阁有，上重要的是哦，我甲老周当迄胰岛素的药啊，成功调包啊啦。而且我阁利用借刀杀人这招，互奶茶哦替老周当注迄胰岛素啊，老周当的毋才会当倒落来。这代志是我敢做，安尼恶毒安尼啊！哪会敢做这个代志？这个代志我嘛敢做安尼，哦，这是曾焕焕，想要到这届，我免扮柯南，你就甲伊教，多谢了。若毋是阮爸阮哥有福气，我可能已经早就家破人亡啊！这个恶毒的查某人，我今仔日一定要将阮爸还有阮哥所受的痛苦，全部拢讨回来！私刑？你敢有看到？我无看到。三姐，你是不是会当看到哦？我是车龙的某，是伊的妈妈的魂相啊！就算讲你无介意我啦，你哦会当看伊的魂相，你救我一命啦，拜托的啦！三姐。既然我即摆开始，
甲阮五甲无关系啊，要安怎处置有在哩？唔是，珊珊，行。抱歉都痛我啉醉，紧着先生啊，我愿意啉醉啊。从即摆开始哦，我就是你的人哦，我愿意哦，互你收编啦。你已经带我离开家啦，我若是搁继续踮伫家，我一定会叫伊拍线啦。安尼哦，你的绩效都无得达成安尼。你安尼讲真有道理。永琪小姐，我即马找暝验草现人5分钟，够唔够2分钟就有够。你想想想啊！就算我真正哦做唔对代志，我嘛享有我的人权啊！走啊！看你话甲我走你！真我走吗？哈！过来，永琪，将伊交予司法去处理。起来！见到先生了，拜托啦，紧甲我掠走，紧甲我掠走啦！紧来啦！曾环环小姐，你即马涉嫌伪造文书、重伤害、谋杀，即马依法将你逮捕。你有权保持沉默或自由陈述，马上选择辩护人。不过，你若想要得罪，我无可能顺利。走走。行。等。我真是查某囝到底伫咧倒位？我唔知影。你给我抓走！我要紧来啦！行。敢有可能这么简单就放伊煞？当然袂用姐，我是苦主，我有小要甲伊算。店员。